好，上次讲到就是在后台这个部分哈，就是在应用市集管理这个部分哈，你们可以从这个应用市集里面在这个免费 APP 里面呢，去安装这些其他这些功能哈，那你们都可以安装试看看，像这种文章下一则上一则及下一则的这种连结啊，或者这种图片文字放大镜啊，或是砍入这种自定表情符，好啊，这种这种砍入的那种。APP 哈，那安装完之后呢，安装完之后呢，它就会帮你很快的安装这些功能了哈。那你回来之后，你可以在发表文章的时候就可以看得到哈。那你可以第二个，你可以在样式管理这里呢，你可以选择你想要的版型看你想要什么样的版型，你就可以选择哪一种版型比如说喜欢第一种的，我就点一下。就按套用，然后确认。那有些要跟你讲说要看有没有鼓励作者，就随便乱打这样就好了，或者打那个 thank you 这样就可以了。那那应该是有套用上去，那你可以在你的部落格这里点一下看我的部落格，它就有套用过来的哈。那旁边这里呢，侧栏管理这里我们要输入哪些东西呢？这里来讲的话呢，你可以自己选择比如说像这种侧栏广告，这个是一定会有的啦。那召唤公告，看你要不要就留着那活动快报呢，看你要不要就把它直接拿掉就直接按储放往旁边放，这里就好了，它就拿掉了。那个人资讯，看你们要不要放。那如果说你想让人家看到你的个人资讯，也是可以那就是这边就留着那你这些顺序你都可以自己去调整比如说我的好友我想在底下那它就会移到底下来那你可以依照比如说热门文章分类、最新文章最新留言或是洞察订阅，就是说你不要你就把它移掉那文章精选你也可以把它移到上面来那文章搜寻呢，你可以把它移到最上面最上面这里来那人家在搜寻的时候就可以搜寻得到那 QR code 呢，你也可以把它移到像比较上面来这样子那新闻交换，如果说你不要，你就可以把它拿掉那谁来我家如果说你不要，你可以把它拿掉那好了之后，你也不用存档，它就自动帮你存档。那你开回到原来的界面的时候它就会这边就会帮你改过来，这样了解吗？就是会改成你想要的这个样子。那其实这些图都可以改只是这些文字的部分都要从那个 CS 它的一个后台管理里面它有一个后台管理。这个要走，因为它新版的它有改过这里它从文字设计部落格原始码这里可以去改它的这些大图可以去改它的这些大图但是那个我们目前来讲的话呢，可能还没用到这个部分，所以所以我们先处理那个侧栏管理这个部分侧栏管理这个部分。那我们之后
标题这里你可以打上你的标题打上你的标题那你就可以把标题把它复制起来或是你们自己想你们的标题。那标题里面要含关键字那文章呢标签呢也是要含关键字，那你就可以把你的关键字呢打上去比如说网站设计或是网页设计网页设计制作或是网页设计那这里呢你可以打什么呢第一个你可以先插入一张图片那我这边也做一下你可以插入一张图片插入图片就点一下图片，那你可以从外部图片点一下图片这里你可以上传那上传的话你怎么上传呢？你只要在这边点进来点这个点这个蓝色这边或是这个相片上传点一下，那它就会出现这个视窗那你就是要点一下你要上传的图片比如说这个我就用这个点进来那就完成进来之后呢它有新版的有改过那它就会载入进来了那你就可以点它，然后送出这里就会有第一张图片进来了。然后第二个呢，底下呢一样你也可以把标题就是把内容的部分比如说像这种内容你就可以你们自己打放在里面进来放进来放进来那一样你也可以再插入第二张图就是在文字图的部分呢，就是不要都是文字，最好是图文并茂那你可以再插入第二张图那就再插入第二张图那就再看第二张图。好，第二张图的话，你们可以选择这个，因为它新版的其实有点怪啦你要插入图片的时候，一定要选影音这里。第二张图你要选影音这里，然后选择上传相片，那你再去找第二张图比如说第二张图是这个，就点一下。好，那就选这张完成这时候第二张图就进来了那进来之后，你就回到这一页，这里点图片，它这里就会出现第二张图那你就要送出，它就比较麻烦一点因为它是新版的有改过。那你们的文字呢，文章呢，最好是整篇的文字要有300个字比较符合 SEO 的原则，因为你文章的字太少，它不会在搜寻上比较不容易被搜寻得到。那最好是你们的标题这里有关键字，然后你们的内容这里也有关键字。比如说你这边是网页设计，那你这里就要网页设计这样的关键字那内容里面呢，你要做一些长尾关键字也可以，比如说像嘉义有哪里是做推荐网页设计的，就是把嘉义打上去，或者说新营等等，或者说之类的那种长尾关键字，你可以把它放在内容里面。最好一篇的内容就是关键字放1至2个或是3个，不要太多这样子会 SEO 会Google 会认为说好像你在作弊不要放太多，就是放1至2个这样左右就好了至少3个这样就可以了那你设定完之后，就按文章，你可以看一下文章设定。那文章设定你可以选择分类，比如说我选择我这边要做分类的名称叫做网页设计，这边就打上网页。好 ，OK， 那就
那对应全站的分类呢，就是说你要对应你这个皮克邦，你要属于哪一个的分类？比如说像这种就说都没有的比如说像这种数位生活，你就属于这种分类，就选择对应数位生活。那这样人家在找数位生活的这个分类的时候，就会可能会找到你这篇文章哈，这样确认送出。好，那另外呢，阅读权限呢，是不是要采用公开或是有密码或隐藏或是好友或共同作者？那如果说你想给人家看，就是用公开。那是否置顶呢？看你是要置顶还是不要置顶。那不要置顶就是选择不要置顶。那留言权限，你要关闭留言是开放给所有人留言，或是仅开放登录留言，你这边都可以选择。像我做完之后你就确定。好，这里呢会有一个文章设定，你要不要同步到你的 FB？ 如果说你要的话，就点一下，那它会跟你的 FB 的账号做绑定。好，那比如说我输入我的 FB。那它就会跟你的 FB 绑定哈，你只要点一下进来，它就跟你讲说你要不要跟你的 FB 绑定，就要确定。好，那确定之后呢，它就会以你这个预设的页面，那你看你要好，这里呢就出现你预设的页面，有看到吗？好，那当我按确认的时候，因为好，我这因为它可能跑掉了，我重新输入标题。那这边呢就一样输入图片。好了之后啊，你就可以选择公开这篇文章，就点一下。那刚才讲说，是不是这样子 ？OK。好，那你可以看一下你这篇文章，在这边点一下我的部落格，这里就会有一篇文章进来了，这样了解吗？好，那你可以看一下进来之后呢，像我们刚才有安装的一些 APP 工具，这边就会跑出来。比如说像这个，我等一下再看一下像你刚才发表出去，你可以看你的个人脸书这里。你就会在你的个人部落格那个脸书这里看到一篇跟它一模一样的文章，那你就不用再去做复制和贴上。像这里这篇就是了，这样了解吗？那你就是等于是说你这边发表文章之后，你的脸书这里就会有文章出来了。那你们试